点心，元宵受了重伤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在将军营帐搜出你拿路过来往的信件，元宵带回来份宋老将军的亲笔信，要亲自交给我爹怎么样了？灵尊自缢身亡了。元宵，掌柜，对不起，我赶到的时候，宋老将军已经，这是副将被抓之前偷偷塞给我的。点心，你记住，只要有爹爹在，以后什么都不用怕。饿了吧？走。巫女点心，你自小如你娘，颇有主见。你向为父下跪那日，为父并不是真心想要将你逐出家门，只是为父明白，你退了婚约，开了千味阁，定有你的道路。丫头，大胆的去做你想做的，无论到什么地步，一切都有爹在。尽管为父一生征战沙场，但这一次却有不祥预感。若为父出事，我只希望你放下报仇的念头，立成隐居，平安度过余生。这是为父对你唯一的期许。重活一世，我明明已经知道会发生的所有事情，我明明已经离开了朝堂，我明明为了守护家人与家族决裂，到底为什么依旧落得如此地步？皇上，宋点心是您御赐之婚，若他因是宋氏后人而被定罪，那我也应该被关入大牢。胡闹！你身为一国国师，怎可拿儿女之情来威胁朕？夫妻生则同姓，死则同血。宋点心若死，臣请皇上赐臣死罪。我家老爷不可能造反的，你们要干什么呀？快点儿！任何人都不准带走。宋点心，皇上有旨，满门抄斩，株连九族，就算是已经被逐出家门的，也不能例外。把他抓起来！我看谁敢！点心，我宋家世代为武将，为国征战疆场。到了我这一辈，纵然是女儿身，也不惧冲锋陷阵。我爹这一生征战南路国，立下战功赫赫，他绝不可能叛国投敌，更不会背弃先祖遗愿。若有人陷害我爹，却无人替他查清真相，那么今日我们宋家的下场，就是你们将士未来的命运。众人接旨。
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民女宋典心因国师沈牧司恳请宽宥，特赦其连坐之罪。国师沈牧司德行有失，由正一品降为从一品。钦此。典心，我们回去。你在这里解决不了任何问题，跟我回去。典心，你父亲不会想看到你这样的。他已经看不见了。民女宋典心因国师沈牧司恳请宽宥，特赦其连坐之罪。国师沈牧司德行有失，由正一品降为从一品。钦此。我此生唯一的目的，就是让这上面的每一个人都血债血偿。沈牧司，我是不会嫁给你的。明日，请你离开千味阁。现在我连利用的价值都没有了。这些日子，我从未对你心动过，所以你也无需再将心思放在我身上。殿下，我不信。我要为我爹复仇，没有时间与你纠缠。每多一分牵绊，我便多一分束缚。从今日起，你我便是陌路人，请你离开。宋典心，如若违背，凡所喜，皆会成痛；凡所乐，皆会成苦。够了！如果不是因为你的出现，我根本不会落得今日的处境。我再也不想看见你，请你离开。
的我，只剩下个你。我未来要走的路，绝无退路。你拿自己的前程和性命与我作伴，我怎么可能将你牵扯进来？伪造的我爹与南陆国往来的那些信件，应当与这封信都是出自一人之手。上面的字迹当时被我无意中抹开了，所以这封信应该是当时刚写完。那个人应该就在城里。元宵，去找到善于模仿笔记的人，我会想办法找到那个送信的孩子。是。从今日起，你我便是陌路人，请你离开。宋典信，如若违背，凡所喜，皆会成痛；凡所乐，皆会成苦。够了！我再也不想看见你，请你离开。哎呀，掌柜别看了，听闻国师一夜都未回府，此刻可能还跟那个花魁在逍遥快活呢。你还……我错了，我立马去找人。点心，你要出门？我去找个人。我陪你一起。要是之后再想起什么来，随时来找我。这女孩虽然听得见，但说不了话，也不认字。而我们现在唯一能知道的，便是让她送信之人是个男子。多谢。你还认识我吗？你有家人吗？跟我回千位阁可好？那你愿不愿意帮我一个忙？如果再见到给你信之人，就来千位阁寻我。记住，只要你愿意，千位阁永远是你的家。我一定会让你温饱无忧。点心，那夜我已与你说清楚了，你我已是陌路人，请你以后不要再插手我的事情。国师，我们要回去了，就不要再叨扰了。国师日日与花魁作伴，还想得起我这个千位阁的小掌柜吗？点心，我不会再让你把我推开。
掌柜，我刚打听到城里来了个游士，这位游士在花满楼与花魁饮酒作乐时，酒醉兴起，便展现了模仿字迹这门绝活。既然花魁见过这游士，我们便可找他寻找线索。这家伙喝多了，便拿剑要杀了花魁，花魁吓得连夜出了城。不过我听说国师与花魁很熟，我们要不要去找他？不用，去花满楼。这就是花魁。小女洛苏，久闻不如一见，很高兴见到宋掌柜。你认识我？总听沈国师提到你。看来姑娘与国师很是亲近呢，怪不得国师离开这千位阁。听闻千位阁金屋藏娇，想必是九皇子殿下吧？小女为您请安。二位前来，到底有何事？洛苏知晓游氏的模样，我怕他有危险，所以将他带到千位阁，不仅是希望得到你的庇护，还希望他可以帮助你寻到要找之人。你放心，千位阁定能护得住你。洛苏再次谢过宋掌柜。已经按照陆姑娘的描述画好了画像，全城搜捕，尽快找到此人。是。你想干嘛？想见你吗？国师大人夜夜笙歌，万花丛中过。我一个千位阁的小掌柜，有什么好见的？你对我的行踪这么了解？我曾经受过洛苏的帮助，所以与他相识。与我无关。国师大人若是无事，就请回吧。既然洛苏是我带来的，他留多久，我便在这里住多久。今天大家聚在这里，一是欢迎洛苏，二是感谢他愿意作画，帮忙寻人。这段时间要麻烦宋掌柜了。论年纪，我应该比宋掌柜大一些，不知可否叫你一声妹妹？当然。来，我敬大家一杯。这是我亲手做的黄米糕，洛苏姐姐尝尝。他吃黄米糕会起红疹。哼。我有一事，想向洛姑娘请教。男子该如何讨得心爱女子的欢心？说到讨人欢心，不论男女，都得靠一样：真心。真心假意，不是那么容易辨别吧？自有办法。望、闻、问、切，我来向妹妹展示一下。所谓望，就是四目相对，深情与之对视；闻，就是寻觅对方身上的气息，感知对方释放的信息；问，就是通过询问得知对方真实的想法，就好比这样。沈慕斯，你喜欢什么样的女子？点心知道。这个时候就需要切。所谓切，就是触摸。点心妹妹，你是不是喜欢沈慕斯啊？
通常这个时候啊，都会否认不回答。看吧，就是这么简单，就可以猜到对方的心思。点心妹妹，你喜欢什么样的？我喜欢主动的。我向来主动，更以真心待人，但是又害怕太过主动，让自己心爱的女子生厌，却又显得虚情假意。沈国师离开千位阁多日，真是长进不少。肯定是有心上之人多有调教，这么快学会了说情话的本领。确实，我早已有心上之人。若真心对待心爱之人，时间会让你知道，谁是真心待你，谁是戴着面具欺骗你。若是真心爱他，必会坦诚相待，跟时间有什么关系？看来，不管这两人谁会赢，妹妹一定是赢家。今日谢谢妹妹的款待，洛苏敬大家一杯。定心，明日别院见面，我想和你好好聊聊。我会一直等你。如果这最终的结局是一场炼狱，我会把你高高托起，远离这些苦难。我信。他不会还在等吧？神木寺，神木寺，神木寺。神木寺，发生什么事了？有人袭击了我。先走再说。神木寺，神木寺。我终于等下了射向你的箭。元宵，元宵，快去见太医。好。怎么样了？国师中的毒极深，已经用了最好的药物治疗。要是这2日他身上的热症能退掉的话，就有可能会醒来。有劳太医。都怪我过去的太晚，我就应该早点去的，他就不会出事了。天心，不是你的错，你已经尽力了。
去休息吧，我来守着。帮我去告诉袁晓，一定要找到袭击之人。啊，你一天都没吃东西了，我去做点吃的。为什么？你没有一丝犹豫。是人皆困于漩涡中寻求自救，你却为了不顾自己的安危。萱萱，死人是没办法还债的，你还欠着债呢。我会像现在一样，只爱一个女子，和她一起看流萤，和她一起看满天繁星，无论发生什么事，都陪在她身边，护她一生平安。如若背叛，如若背叛，凡所喜皆会成痛，凡所乐皆会成苦。点心，你从来不是我权衡利弊的选择，而是我明知不可为而为之的执迷不悟。如果这最终的结局是一场炼狱，我会把你高高托起，远离那些苦难。这些我都不要，我只要你活下去。什么死？我给过你机会让你离开，你既然选择留下，那你此生只能与我一人纠缠到底。明知深陷尘埃，也与你并肩相待。纵使漫长风雨，满山雪，无惧世界的永恒爱。回眸至今，一直散而来。九皇子，你不进去吗？这屋子怕是已经没有我的位置了。点心，你这是一直守着我，守了一夜是吗？热度终于退下去一些了。
如果每天醒来就能看到，该多好。你醒了，妹妹，她醒了。你终于肯醒过来了，真的没事了。无碍。谢谢你，沈慕斯，又救了我一次。我终于挡下了射向你的箭。不过你说，你终于挡下了射向我的箭，是什么意思？大概是想起上一次你差点被箭射伤的时候。你线索查得怎么样了？这件事一点破多，我也不想闹得满城风雨，以免打草惊蛇。他们在暗，我们在明。以后颇多变数，我们要多加小心。谁跟你我们？好好养你的伤吧，这些事情我一个人就行了。当然是我们。你还没吃饭吧？我去给你弄点东西。扯到伤口了。宋点心，既然我选择了留下来，那我此生便只与你一人纠缠。你说的话我都听到了，我知道你是喜欢我的，就够了。掌柜，根据别院周围发现的脚印推测，应该是个男子，不过还没有什么线索。这2天离奇人呢？估计见您专宠国师，吃醋了吧？油嘴滑舌。点心妹妹，你先下去吧。是。啰嗦姐姐，妹妹，这些糕点是我专门买来向你赔罪的。姐姐客气了。上次的事情怕你误会，其实我与沈慕斯只是友人。我与他自小相识，倒是从未听他提起过。沈慕斯来花满楼办事，我们因此而结识。不过说来也奇怪，沈大人向来秉公办事，某天开始突然向我讨教起如何讨姑娘的芳心。头一次听说堂堂国师大人还会需要跟人讨教如何哄人高兴，说出来让人耻笑。那妹妹以为国师大人想哄的姑娘是何人呢？妹妹，其实姐姐很是羡慕你。你自小有家人的庇护，现如今又有这样一个人爱你、护你，女子有了富族或夫家的庇护，总是要安稳一些。为何女子只能依靠富族或者夫家？我相信，女子也能够决定自己的命运，不需要依赖任何人。小哑巴，快给我！小哑巴，快点给我！你在干什么？
你没事吧？这小丫头一看就一整天没吃东西了。黄米糕是糯米所制，不易消化，不如吃块栗子糕吧。还是姐姐想的周到。姐姐看起来有些伤心。看到她，就让我想起了过去。我曾经也有一个妹妹，只是当时家中贫寒，妹妹生了重病，无钱医治。后来，她独自外出走失了，至今也未找回。你还记得她有何特征？我帮你一起找。都过去这么久了，应该是找不到了。点心妹妹，你真是一个善良的人。掌柜，公主到了。国师受伤细节并未让外人知晓。公主，姐姐，你没事吧？本宫听闻国师受了重伤，担心姐姐也受伤了，赶紧过来看看。见到姐姐安然无恙，真是太好了。我没事，多谢公主关心。该不会又发生什么惨案了吧？可别瞒着本宫。没什么事，就是国师外出时不小心被猎户误伤了。公主，你要去看看他吗？哦，本宫看什么国师啊？只要姐姐好好的，其他人受伤与本宫有何干系？我相信姐姐也不会担心他的。你笑什么？公主殿下晚安。小女笑是因为最近掌柜每日陪伴在国师大人身边，悉心照料，比他自己生病还要担心呢。啊，姐姐，你不是退婚不嫁国师了吗？改主意了？公主您误会了，国师是在千位阁受的伤，我作为掌柜定要尽心照顾。那没事了。本宫这回是偷偷溜出来的，得赶紧回去了。这补品，算了，放下吧。姐姐，我走啦。公主慢走。我好歹也是你的救命恩人，怎么到你这里，变成了被猎户所伤？此事蹊跷，不便让外人知道。而且，梅昌户女被狗咬已经便宜你了。谁是狗？元宵，掌柜，已经有游氏的消息了，目前发现了3处可疑住处，立刻出发。我陪你去吧，万一你有出事，
你这旧伤未好，出事了也救不了点心。点心，还是我陪你同去吧。万一出事，我这国师的身份也能一用。再说，九皇子若是出了意外，我和点心就太过意不去了。这样，我带一队，元宵带一队，你来一队，现在出发。啊！掌柜，你和国师谈情说爱能不能收敛点，不要那么明目张胆？我看了都会脸红，更何况九皇子。别废话，赶紧找人。你虽受伤，清力却丝毫不见少，不仅跟花魁暧昧不清，还对点心穷追不舍。你赖在千位阁不走，不是也有不可告人的目的？你的意思是说，你进屋的时候看见沈慕斯手中有匕首，但并未看到他用匕首杀人。他无故离开，单独行动，难道不是早有预谋？沈慕斯如果真的犯了事，大理寺自会抓去问话。我相信，他这么做一定有他的理由。点心，他自己都无从辩解，你竟信他，却不相信我亲眼看到的事实。国师也没有杀人的理由啊。他目的是何，我不晓得。但是，你难道不是因为他受伤，才对他卸下防备的吗？李启，我知道你的顾虑，等我调查清楚，一定会给你一个交代的。不用给我交代，你非要信他，我又怎能左右？说吧，究竟发生了何事？死者不是仿造自己的人。我进屋时，人已经死了。死者的掌心有后茧，长期握笔的人应该是中之友，所以死者不是长期握笔的人。死者与画像一致，我们应当没有找错人。这个消息是洛苏提供的，会不会问题出在他身上？有一件事情我一直很奇怪，那日我醒来时，洛苏出现在我的床前。我一向对血腥之味很敏感。你醒了？那天我隐约在他身上闻到了血腥之味，但当时我以为那是我的伤口。
我可以理解你不说实情，但是你为何连辩解都没有啊？有你在，我知道你会护我，所以我有什么好跟他们浪费口舌的呢？你若是以后还敢这样，我可不为你浪费口舌。一切都听从你的安排。不过，千位阁似乎没有像之前一样风平浪静，定要注意，不要让他们知道你的底牌，包括李琦。底牌究竟是什么？是幕后主使者，没想到你藏得如此之深。蔷薇阁一定还有你的人，是谁？他是不是发现我们了？凭他的聪明，应该发现了。你有什么打算？你见到让你给我送信之人了？你去里面的屋子慢慢吃吧。你们什么时候发现的？你将伤口掩饰得很好，但你忽略了一件事情，这是我亲手做的黄米糕。罗祖姐姐，尝尝，你吃黄米糕会长红疹，那日你拦着没让盼儿吃。黄米糕是糯米所制，不易消化，不如吃块栗子糕吧。我猜，你们是认识的。你曾说过，你有个妹妹，就是她吧？你的目标一直是我。明日别院见面。你偷听到我与沈慕斯的对话，提前埋伏在木屋。行动失败之后，为了避免我们深入调查，伪造假尤氏死亡，做成了个死扣。但你没有想到，那双没有握过笔杆子的手，
反而引起了我们对你的怀疑。沈慕斯为你挡的那一劫，说实话，我真的很羡慕你，因为有这么一个人愿意为你而死。但同时，我也很遗憾，因为我可能失去我唯一的朋友。朋友这么久，难道你接近我也是有目的？沈慕斯，你觉得在花满楼，真的会有人愿意付出真心吗？我与你无冤无仇，你为何要害我？因为我要活着。你那日说，你的妹妹丢了，丢的不是你妹妹，而是你的爹娘吧？你怎么猜到的？如果是你的妹妹，你大可将她带走。但你既然听从命令，那只能说明你的爹娘在对方手中。我只有听话，我的亲人才不会死。你就那么相信背后之人？宋点心，你曾说，女子也可以掌握自己的命运，不需要依靠任何人。为何女子只能依靠富族或者夫家？我相信，女子也能够决定自己的命运，不需要依赖任何人。你成为将军，拒绝赐婚，还开了千位阁。可是对于我们这些人而言，从出生起我们就没有选择的权利。你们在生活，而我们只是活着。但你有没有想过，宋点心也没有选择，他被迫替父出征，在战场上厮杀，随时可能丢了性命。他拼死保卫国家，就是为了百姓能够过上太平的日子。即便他付出这么多努力，将军府仍被斩首，对他而言，活着何尝不是一种万幸？我们都在用生命保护自己的家人，你有你的困境，我也有我的牢笼。但我相信，你跟我说过的那些话，都是真心的。罗素姐姐，你相信我，跟我合作。只要你帮我保住妹妹、爹娘的性命，我就帮你引出我上面的人，他们不会放过我的。我就是最好的诱饵。袁大婶儿，姑娘，来啦！以后就有劳二位了，请好好照顾她。好的，我们会照顾好她的。现在你就有家了，去吧。来，让我看看。哟，长得这么高啊，真好。姐姐，你居然会说话！盼儿，你这个小骗子！我姐姐说，当我有家的时候，就把这个交给你。跟爹的自己一样。
这才是写那封伪造信之人。绿花配红衣。画那幅铁海棠的游士寻得怎么样了？那名游士云游四方，目前还没有查到他的行踪。不过他画的那幅画，红叶配绿花，红叶是什么红？做好。明晚有灯会，去不去？游士都还没有找到，哪有心思去玩啊？去不去？过来。好啦。什么呀？对了，此次前去，安全最重要，听到了吗？你就放心吧。不放心。江山美人梦，女将军得去醉梦苑。国师大人誓死守清北，快来买，快来看呐！快买快买！女将军和国师大人，好喜欢啊！美人俊才包你满意，还有戏本哦，只要20个。回去看吧。好啊好啊。这倒挺像你帮我处理伤口的样子。女将军和国师大人的爱恨就……这是你画的？你管谁画的？要买就买，不买走开！我这要买的人可多着呢。嘿嘿，你到底谁啊？我是千味阁的掌柜宋点心，旁边这位是国师大人。看你这模样也不像是会作画之人，到底是谁给你的？说。是一个男的，我们约好每隔7天见一次面，我就负责售卖28分。我说的可都是真的。下一次何时给画本？明白。这画本中的诸多内容，分明就是根据我们的真实经历所画。究竟是何人会对我们的私事了解得如此细致，而且还有续本？但他这么做，到底目的是什么？元宵。啊！盯紧小份，掘地3尺也要找到画师。是，我马上去。有没有可能是我们身边的人？你是在怀疑我吗？我可没有能力绘制这画本。再说了，点心，这本上画的也不一定就是真的吧？当然是假的。九皇子，你要不要学习一下如何和姑娘谈情说爱？还给我！还给我！你还给我！你还给我！你还给我！那你说，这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？假的。真的。主子派我过来问，您
七，你这是在做什么？你跟踪我？我只是出来走走。九皇子你，偷偷摸摸的在跟谁说话？我不过是吩咐人办点事儿而已。倒是你，有什么资格质疑我？点心一直把你当挚友，不要让我知道你会做出让他伤心之事。我与点心之间的事，无需国师指手画脚。九皇子，别做令人怀疑的事情，安安静静的待着，才能保命。国师，有闲心跟踪我，不如多做些国师本分之事。有画师的消息了。画师还没找到，不过这2天我调查到另一件奇怪的事情。什么事？这几日，驻守在各地的高官权贵纷纷来了城里。这是我抄录的名字。这不是我名单上的名字吗？只有这个人没有出现在元宵的名单上。我怀疑这上面的人已经被有心之人知道了。有谁能看得到这些？除了我，只有你们2个。掌柜，我相信你们。元宵，你自小家破人亡，跟着我南征北战，忠心耿耿，我都看在眼里。画本和名单上的人差不多是同一时间出现的，要不先找到画师，看看是不是同一拨人，以免打草惊蛇。说得对，当务之急是要找到画师。画本是我做的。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您整天忙着谈情说爱，咱们千味阁都入不敷出了。最近城里流行爱情画本，我想着写一个缠绵悱恻的画本，赚点小钱。但没想到这个画本居然风靡全城了，够咱们千味阁半年的收入了。哦，那你为什么要画我跟沈慕斯啊？你和国师整天缠绵悱恻的，这不正好作为素材吗？而且大家都爱看英勇善战的女将军和腹黑深情的国师大人。必须给我把这些画本全都找回来，一本都不许少，听懂了没？是。你们这画本太不成体统了！你看，这配色都不对。哎，哪里不对了？你看，胡说八道你！你看看，等，这配色哪里有问题啊？你找麻烦是吧？你瞧瞧，这花的颜色都不对，竟然是绿色。你看，这明明就是红花，这叶子才叫绿色。你胡说！明明你这花就是绿色。不是，你看清楚，这就是红花。这个明明就是绿花。他叫华无心，善于模仿自己，应该就是我们一直在找的那个尤氏。不过真实身份还在调查。这么说，我们还得多谢你的画本找出华无心了。掌柜，这不是多亏了我这个副将吗？你看，要是没有我这个画本，怎么会引出这背后之人呢？我这也算是戴罪立功了。滚！哎，我们正愁找不到他，如今他却自己送上门来，这就是个圈套。还有一件事，我想你应该知道，
离奇最近行踪诡异，与一男子频繁密会，我怀疑近期的事与他有关。我们彼此都是有秘密的人，但我相信他不会害我的。你怎么会那么固执？掌柜，夸无心来千位阁了，不只是他，名单上剩下的人都来了。立刻关店，今日不接待任何客人。照样迎客。你尚未弄清楚他们的来意，贸然迎客太过草率。如果打仗也像你这般优柔寡断，早就已经马革裹尸。元宵，让伙计们准备迎客。如果这是个陷阱，你做这个决定只是自投罗网。这样更好。既然他们都来了，我就能找到幕后黑手究竟是谁了。点心，你不知道上一世离奇根本没死，他平安返回了南洛国，间接害死了你和你的家人。沈慕斯，我知道你担心之事，但我不能让唯一的线索从我手中溜走。只有他没有名字。感谢宋掌柜的邀请。我邀请了你。听闻你不仅善于制画，更善于模仿自己。不才，正是鄙人。主子让我给你带句话。公主说，让你好好珍惜今晚最后的时光。都别动！都死了！大胆！光天化日之下，竟敢杀人行凶！来人，将宋点心给我缉拿归案！大人，这些人虽是在千位阁遇害，但并非是民女所为，怎能不分青红皂白将罪名安在民女头上？证据确凿，我只管抓人，是冤是罪，大理寺说去。带走！住手！这些人的死跟宋点心没有关系。国师大人。我们不能因为你一句话就不把人带走，下官也不好跟上面交代。我跟你们回去。点心，是非黑白，我相信大理寺一定会查个水落石出。
千位阁下毒的厨子咬舌自尽，留下一封信，说是你指使他下毒的。画师华无心就是名单上的最后一人。南陆国的正四品都尉陈瑞阳，他身上也有一封你的亲笔信，内容是：今晚来千位阁，有重要之事详谈。大理寺应该会把你交出去，一切争端。陈瑞阳，他死前说，公主殿下让我给你带句话，珍惜今晚最后的时间。你怀疑可颂公主？背后之人，或许是在混淆视线。但我保证还有一个人，一定脱不了干系。谁？李琦，我已经在查他。不会是他的。宋典心，你在执迷不悟真的会死。我已经安排人此时接你出去，在我找到证据之前，你不要出现。上天给了我重来一次的机会，如果我的命运终将被推向死亡，那我也必要杀出一条活路。现在名单上的人全死了，我已经没有其他线索了，这就是个死局。沈木思，你不要再管这件事情了。在我还没有找到破局的方法之前，我不能再把无关之人也牵连进来。那离奇呢？你为什么反复抓着离奇不放？因为他上一世根本没有死。上一世。城墙甬道的血，是我见过最凄惨的血。上一世，我看着你死在我面前；这一世，我不能再失去你了。所以，你是什么时候知道我也是重生的？从你不再追着我叫我慕斯哥哥，从你的眼里满是仇恨，从你带着棺材来退婚，从我见到你的第一眼起。点心，好久不见。点心，你望着我的眼神，跟上一世你中箭时的眼神一模一样，充满着仇恨和绝望。我知道，你也重生了。点心，我想告诉你的是，上一世李琦根本没有死，他和幕后之人联手，在你战胜还朝之前，通过假死换取了回南陆国的机会，然后还诬陷你通敌叛国。所以你一直都在骗我。不管我的方式如何，我对你从未有过欺骗。国师大人，时间到了。这一场重生，改变了所有人的命运，甚至影响到了2个国家的命运。沈木思，我失去了太多，就让我孤零零的来，孤零零的去，谁都不辜负谁。有多大的希冀，就会有多大的伤害。
罪人宋点心毒害本朝众多官员、商客，以及南陆国都尉陈瑞阳，将昨夜情况如实交代。想要害我之人，不会错过看我沦落到这般下场。会是谁呢？宋点心，你可知罪？你是幕后主使者，没想到你藏得如此之深。宋公主，南陆国都尉陈瑞阳死于本国，父皇特派本宫来协助审案。姐姐，这些人可是你毒害的？我从未害人，不知罪也不认罪。这些都是从千位阁搜出来的证据。姐姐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真的是你！你毒害的每一个人的名字都在那上面。本宫刚调查清楚，他们个个都是通敌叛国之徒，你就将他们灭口杀害。姐姐，你爹因为通敌叛国被砍头。如今你代替你爹成了南陆国的奸细，你就是这些人的幕后主使。我爹从未勾结外敌，我更不是南陆国的奸细。我可以作证，宋点心跟这件事情没有关系。这是从陈瑞阳身上搜出的宋点心的亲笔信，今晚来千位阁，有重要之事详谈。而这封是宋点心写给我的信，你看，两封上面都有宋点心写的签，但字体完全不同。海阴国的签是签，而南陆国的签则多了个人。一个人的习惯难以改变，这分明就是有人栽赃陷害宋点心。国师大人，仅凭这一点恐怕无法服众了。依本宫看，应当将宋点心处死，才能给两国一个交代。姐姐，你不是最喜欢秉公处理的吗？本宫不过是在办案而已。公主，宋点心乃我夫人，若她有罪，我愿押上国师之名，与他罪罚同责。这么说，宋点心被砍头，你也愿意陪葬了？国师大人对姐姐的这份爱真是感天动地呀！一个人的习惯是无法改变的，这分明是有人栽赃陷害宋点心。仅凭这一点，恐怕无法服众吧。依本宫看，应当将宋点心处死。公主，宋点心乃我夫人，若她有罪，我愿押上国师之名，与她罪罚同责。国师大人，你对姐姐的这份爱真是感天动地。姐姐，你可有话要说？我与沈慕斯早已解除婚约，从过去到现在，从未在一起过，无需罪罚同责。点心，我知你是怕拖累我，但你可知，你无需一人苦苦支撑。杀人偿命，那就将宋点心就地处死吧。等一下，
九皇子，看来在千位阁待久了，忘了自己的身份。你最好分清楚自己的立场。我与点心早已有夫妻之实，她将是南陆国未来的王妃。若公主执意要动她，便是煽动两国交战。这责任你担得起吗？看来九皇子对姐姐喜欢得不得了啊。不过，这恐怕是你单方面的说辞吧。这是点心的贴身之物，当时他将这玉佩作为定情之物赠予了我。姐姐，两个男人都要保你，我倒是很好奇，九皇子的话，你认吗？九皇子的话，属实。还请公主以大局为重，重新调查送点心之事。还真是看了一出好戏呀！九皇子都把推动两国交战的罪责扣到我头上了。大理寺卿，按照海银国律法，这种无法确定的案子应当如何处理？禁于府内，直到真相大白。就这么办吧。是。点心，我们回去吧。一个个都愁眉苦脸的干什么？我们要与千位阁共进退。长官，我们都想留下来陪你度过这次难关。没什么难关，等真相水落石出，一切问题都会迎刃而解。等风波过去了，你们回来就是。你们都曾在战场上跟我出生入死。如今千位阁危机四伏，就算你们留下，也无法助力于我。你是我们的将军，我们愿意为你出生入死。是啊，只要有一线希望，我们都誓死保卫千位阁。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。众将听令，在！本将军现在命令你们撤出千位阁，不得做任何无谓的牺牲，听清楚了吗？是。还不走？
国师大人，此处已不便你留下，请回府吧。为什么他可以，我却不行？为什么非要与我撇得如此干净？你我之间，是执念也好，余爱也罢，一别两宽，是唯一的结局。点心，这枚玉佩物归原主。这玉佩我不想要了，替我扔了吧。沈慕斯，从今以后，你我陌路，此生此世，别再纠缠了。你一个南陆国放弃的质子，有什么能力护得住宋点心？我这身份虽有名无权，但等我和点心成亲之后，自然会脱下质子身份，带她远走高飞，过上她想要的生活。宋点心是我的夫人，就算立了碑，那也只能冠以我的夫姓。而你不过是蝇营狗苟的活着，连自己什么时候死都不知道。这里是海银国，我是当朝国师。若是被我查到任何有关于你对宋点心做的不利之事，我势必让你死无葬身之地。不敢，有何不敢？离奇有家可回，有处可退。可是沈慕斯，海银国是你的家，这里有你的父母亲人。将军府已然如此，我不能再因为自己的私心将国师府也拖累进去。虽然你没有向我言明过，但我相信上一世你绝无害我。长贵，不好了！我刚打听到朝中有人谏言，要发兵攻打南陆国。是可颂公主吗？可颂公主认定您就是敌国奸细，她觉得您迟早引发战乱，不如现在主动出兵。从苏雪芙、梁公公、洛苏，再到重臣、商客、陈瑞阳，他不会只是为了要将我置于如此处境中。您认为他有其他目的？或许，两国交战才是他的最终目的。不过，一旦陷入战乱，离奇。点心，找我何事？我已让元宵备好了马车，今夜你就离开海银国。你的想法我知道，海银国和南陆国眼下局势紧张，我身为质子，自然是深陷漩涡中心。但我不想离开这里，
回南陆国不是你一直以来的心愿吗？你继续留下就是在等死啊！未交战之前，我这南陆国的九皇子还不会被记起。让我留下来，可以帮到你。主子可没有那么久的耐心，过了明晚就没这个机会了。我曾跟你说过，离奇与一男子密会，刚刚那个人就是他。你亲眼看到了，还敢说他没问题？此事无需你插手。你还愿意相信他？难不成信你？从你来千位阁的那天起，你所做的一切是不是计划好的？在你眼中，我付出的所有真心，全都是计划。难道不是吗？既然你心里早有答案，那我也不再多解释了。离奇的事，我非查清楚不可。从今以后，各走各的路，你我之间不要有任何牵扯。点心，你醉了，我扶你回去休息吧。你说，人为什么要有秘密？秘密？沈牧司有秘密，一直瞒着我，而我也有秘密，一直瞒着所有的人。你想知道我的秘密吗？从我创立千位阁之初，我就担心有人要害我，要在我和我的家族头顶上扣上通敌叛国的罪名。我费尽心力一一铲除可疑之人。没想到，我不仅落入了陷阱，还没有守住家人的性命。所有的事情都有水落石出的那一天。那你呢？你有秘密吗？你会不会像沈牧司一样，也在骗我？有，我的秘密便是，
不仅想要活着，我还想要回到南陆国，替族人报仇，争夺皇位，让天下百姓不再受战争之苦。可是为了你，我愿意舍弃这个秘密。点心，你有没有想过，放弃这里的一切，和我浪迹天涯，逍遥自在？李启，你有你的秘密要守护，我也有我的责任要承担。我是不可能放下一切，与你同行的。不必了，多谢。我本来以为我可以一直等，一直等到你回头，但我等来的是绝望。宋点心，若你心中无我，我做这一切又有何意义？你既已来，是考虑清楚了？宋点心已然逝世，没必要步步紧逼，他折腾不出什么来了。海银国战功赫赫的女将军，我再了解不过，她不可能那么容易认输。这次我绝不会给她翻身的机会。你是海银国公主，为何要做此事？说起来，我也算半个南陆国人。什么？我母亲本是南陆国人，南陆皇族争权夺势，戕害我母族100余条性命。失去至亲之痛，你应该比我更清楚吧？这个理由不充分吗？我虽能理解，但是宋点心，她是无辜的，你何必又要拉她下水啊？无辜？如果不是宋点心阻碍，早已对南陆国发动战争。眼下局势你已知晓，两国开战在即，你要记住，我是唯一能够给你自由的人。掌柜，出大事了！南陆国听说你毒杀了他们的重臣，现在扬言要进城斩杀你。现在全城都在传，两国又要打仗。来得这么快，离奇人呢？赶紧备好马车，他不能再留在海银国了。他一大早就离开了。掌柜，比起他，现在您更危险，咱们赶紧离开吧。元宵，做好随时离开的准备。是。
牧司，既然各走各的路，你又带着棺材来这儿干什么？重逢之时，你说这棺材是你的嫁妆，如今我带着它来娶你。宋点心，我今日就是来娶你的。怕是你没听清楚我说的话。我宋点心，此生此世，绝不会嫁给你沈牧司。嫁与不嫁，你说了不算。跟你有婚约的，是海银国的大将军宋点心。你要娶，就去娶他吧。民女宋点心跟这桩婚约没有半点关系。点心。你若与我毫无关系，当初为何不一刀杀了我？你若不喜欢我，为何留我在你身边？你若不爱我，为何要为我而哭？你若与我毫无关系，当初为何不一刀杀了我？你若不喜欢我，为何留我在你身边？你若不爱我，为何要为我而哭？如今南鲁国将我视为死地，朝堂上的每个人都对我虎视眈眈。您若要娶我，一旦开战，您将与两国为敌，永无回头之路。纵使与天下为敌，我也要在你身边。这一世，你若想浪迹天涯，我便伴你左右；你若想逐鹿天下，我愿为你辅助；你若想以死抵抗，我便生死相随。生同亲，死同血。无论你是将军，还是普通百姓，亦或是逃犯，我此生所爱之人，只有你宋点心一个。宋点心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山雪无惧世界的永恒爱，回眸之际，你只散。
也好，我被你掳来，又被你赶走，也算是有始有终了。我很怀念我们之前经历的一切，不过我们之间也就到此为止了。你们早就知道了。是。你们是什么时候为我设的局？在我被关押入大牢那日，便决定与沈牧司联手。国师大人，时间到了，退下。是。点心，若我一开始就告诉你，你只会推开我。对于一个将军而言，最好的结局是死在战场上，而不是牢里。宋点心，我不会放弃的。无论重来多少次，我会牢牢看住你，陪你一起经历生死。这一世，我们还有机会。宋点心，你会信我？你说的对，这一世我们还有机会改变结局。我掌握的叛变名单上的人都死了，失去了所有的线索。我必须让你帮我牵出背后之人。只有那人知道我不再信任你，那他定会利用你来杀我。棺材委眉迎举，真相大白为聘。宋点心，当你说要送我离开之时，我差点信了你。李琦，送你离开，我从未骗过你。你撒谎！你让我留在你身边，让我误以为我们可以永远在一起。这不是利用我的感情是什么？你错了，他对你的照拂，只是为了有朝一日你能够恢复自由，仅此而已。李琦，你是被困在敌国的质子，而我是被困在谜团中的疑犯。我从不觉得朋友之间的互相依靠是利用。即使在化无心陈瑞阳死后，真相未白之际将你留下，我的初衷也从未变过。即使我觉得你行迹可疑，但我也不相信你会真的害我。如果我说
我现在要离开，你会答应吗？你知道的，真相对我来说比什么都重要。幕后之人就是可颂公主，而你是唯一知情之人。我希望你可以帮我当面指认她的罪行。不过，如果你现在想走的话，带上它，你可以畅通无阻地通过海鹰国的每一个关口。眼下局势你已知晓，两国开战在即。你要记住，我是唯一能够给你自由的人。你说过，你我皆是赌徒，以此生作为赌注，希望我们都可以赌对。但是在你眼里，我不过就是指认公主的工具罢了。这种施舍，不要也罢。林奇，即便公主殿下在大唐发现了死者，但是南洛国质子离奇。可颂公主，离奇在千位阁久居不走，更对我夫人图谋不轨，于是我和宋点心才将她反杀。怎么又一个南陆国人之死与宋点心有关？而且还是九皇子。人刚一死，公主就来了。莫非公主可以预知未来？即便公主殿下在大唐发现了死者，但是南洛国质子离奇。怎么又一个南陆国人之死与宋点心有关？而且还是九皇子。人刚一死，公主就来了。莫非公主可以预知未来？本宫倒没这神通，只是关心姐姐，特地过来看看，没想到刚好撞见了。这砖盒是姐姐的吧？是我的。竟是通敌叛国的信件。
前海银国护国将军、千位阁掌柜民女宋点心，与敌国质子离奇交往过甚，勾结南陆国，现以叛国罪将其捉拿，还不给我跪下！放开！点心，将沈国师押下去。走。放开！留我们姐妹两个叙叙旧。你接近我，口口声声喊我做姐姐，却又设局害了我，为何要一直针对我？说实话，这朝堂上我唯一能看得上的女子只有你，宋点心。本宫本想提拔你为我所用，可你偏偏要跟本宫对着干。为何非要激化两国之争？那是因为他们该死。本宫母族100余条性命被南陆皇族所杀，这个仇我必须要报。可是宋点心，你一再阻碍对南陆国开战，使本宫报不了仇，让本宫不得不一再改变我的计划。本宫原想利用苏雪芙对你的嫉妒将你除掉，可惜她没配上一个好脑子，留着反倒碍了本宫的事。离奇心思谨慎慎重，正得你意。你看，他配合得多好啊！成功让你上钩了，可你并没有兑现向他允诺之事。没错，本宫是答应他事成之后还他自由来着，但是死亡就是最好的解脱。他被南陆国抛弃，海银国也容不下他，他去哪儿能自由啊？这就是他最好的结局。说实话，跟你过招挺好玩的。这要是以前，本宫愿意跟你多玩一玩。可是你手上居然有本宫所有人的名单，这就没意思。那日本想在大理寺杀了你，居然有那么多人要保你，没劲。他们帮你做事，却杀了他们所有的人，你今日的所作所为一定会付出代价。就是这种眼神，恨本宫吧，你再狠一点，因为你越狠，你就越能理解本宫。仇恨是毒，更是药。它让我时时刻刻都清醒着我存在的价值和意义。本宫的母妃就是这么告诉我的。她到死的那一刻都还在提醒着本宫，本宫活着就是为了复仇。太小瞧本宫了，更疯的事情还在后面呢。国师沈慕思监国失职，民女宋点心通敌叛国，打入天牢，明日斩首示众。宋点心曾为海银国1品大将军，
犯下通敌叛国的重罪，幸得本宫及时发现，才未酿成大祸。这么多年，你仗着自己的军功，在朝堂和民间肆意妄为，这一切都将在今天结束。你陷害忠良，残害无辜之人的性命，桩桩件件历历在目，公道自在人心。真相总有水落石出之时，是吗？等你死后，你会带着臭名消失在这历史长河里，没有人会记得你。沈慕斯，就由你来诵读宋典欣的罪状。毕竟，她是你未过门的妻子。海寅55年，宋典欣率1000余轻骑轻取天河谷，大破万余敌军，夺取粮草。那一年，宋典欣17岁。我要你读他的罪状，你在读什么？海寅56年，南路国攻占要塞。放肆！来人，沈慕斯监国失职，现革去国师一职。宋典欣通敌叛国，就地处斩。谁敢伤将军分毫，先杀我等！至尊守护！你们是听不到本宫说话吗？海寅56年，南路国攻占我边境，危害百姓。宋老将军身负重伤，兵寡粮手下。宋典欣独身率精锐部队攻城，击退敌军，守护了我方百姓安危。那一年，宋典欣18岁。57年，宋典欣率军深入漠北，歼敌3万。从此，海寅一统漠北。前尘一面，诀别如露如电，教忠诚错付。隔海观月，或是隔山看雾，总不肯和睦。人间无数都被一场大雪辜负。那一年，天地失色，宋典欣19岁。风雨白，我朝疆域辽阔，兵马100万，可保家卫国的重任，却有一名女子承担。宋典欣所做一切，不过是为了山河无恙，盛世平安。如果这一切可以重来，你会怎么做？我会像爹希望的那样，继续当将军，保护国家，保护家人。这样的人，如何是一个叛国之徒？只得一言，万来不语，万劫不顾之意，求痛快。风霜如雪，再无痕如白。不可能谋反的。
战，将军不顾自己性命安危，将我等从敌营救出。将军仁义护国，不可能叛国。深入北漠，将军身负重伤，但他却将仅剩的疗伤药草让给受伤的士兵。我们的性命都是将军给的。我袁绍从小无父无母，若没有将军，早就尸骨无存。为了将军，誓死守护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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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张口！反了，都造反了吧？还不叫这几个人给我速速拿下！谁允许你们把刀放下的？都给我捡起来！捡起来！反了！谁说他们反了？谁说他们反了？你没死，还不将这敌国奸细给我速速拿下！可颂公主，你勾结外敌，残杀两国权贵，利用我陷害宋点心，空口无凭，你可有证据？我没死，就是证据。还不叫他们几个给我就地正法！我看谁敢！皇上驾到！父皇，是宋点心胆大包天，他联合外敌结义，还想我免冤枉而成。父皇，好了，朕的好女儿，你说的一切，朕都听到了。为何非要激化两国之争？那是因为他们该死。本宫母族100余条性命被南路皇族所杀，这个仇我必须要报。仇恨是毒，更是药。可颂公主无德，屡犯重罪，难为国法所容，现贬为庶民，幽闭于深宫，永不得出。将军宋国林遭人诬陷，一生忠君报国，追谥为义勇侯。宋氏一族当即释放，宋点心平定内乱，功劳显赫，官复原职，加封护国大将军。姐姐，我自小被母亲控制，
我唯一的目标就是替母族复仇。我好怀念跟姐姐在一起的日子。那个时候，我活得才像我自己。姐姐，救救我！妹妹，这是我第一次，也是最后一次叫你。你可以恨我，继续恨我，这样你还可以继续带着恨意活下去。宋点心，你会后悔的。权谋之路本来就应该踏着尸骨与鲜血。你太心软了，你太天真了，宋点心。你阻止得了一时的战争，你阻止不了一世的。真这么急着走？我现在官复原职，留在千位阁，我还可以护着你。宋点心，我想要回到南陆国，夺回属于我的一切，还想要完成你的理想。我的理想？止戈为武，避免战争再起。我要用我一世全部的力量，护两国安宁。一路艰险，只可惜，不是你陪在我身边。陪你的那个人迟早会出现，那个人一定不是我。点心，可以作为一个朋友，给我一个拥抱吗？不可以。当然。我要走了，后面还有人等着你呢。我们还会再见面吗？有机会一定会相见的，希望不是在战场上。当然。好好照顾自己。沈慕斯，若点心过得不开心了，我可是会随时带他走的。你敢？有何不敢？宋点心，你要好好照顾自己。愿你一世安乐无忧，有人相依，有人可信。大家不要抢，不要急。今天是咱们宋将军和国师大人大喜的日子，
咱们掌柜吩咐了，以后每逢初1、15啊，都是咱们的施粥日。谢谢。粥米充足，人人都有份儿。大家不要急，排好队啊！画本里的人最后都去哪里了呀？他们呀，都去到下一个故事里了。那什么时候可以看到下一个故事呢？人人都有份儿啊！很快吧。这个世界有人生，有人死，有人在自我埋葬。如果人生还能重来一次，我确定还会再爱上你一次。即使天寒地冻，路远马亡，也要把我孤独的灵魂和你一起安放。还未举目无双，衣不过体，我们没资格难过。我要与你一起在悠久的时间长河里，留下属于我们永恒的印记。特别在回忆无期，心上许和你，像那些云烟和山间一曲，思念触手可及。我只要今生许一场相依，不要如往昔之间为敌，往星河长堤。